在我脑海中，你已经是我生命中不可或缺的一部分。和你在一起这段时间，虽然也有一些争吵，你也曾跟我抱怨，我好像不是很在乎你。那时我跟你解释，每对情侣相处方式是不同的。你又看不到了。而现在，我要用我的方式来跟你保证，你是我最在乎的人。不管未来会遇到什么困难，你不用担心，因为我会一直走在你前面，保护着你。我始终没有忘记当初对你说过那句诺言，我会照顾你一辈子。所以，哥哥，嫁给我好吗？真好。